小新因为感冒发烧，半夜在被窝里用屁股奏乐。吵死了，而且好臭啊！我的屁股也会咳嗽啊！这天，美伢把扮演海狮的小新带回家。由于春日部最近几天非常寒冷，为了防止小新感冒，美伢让小新换好衣服。但换好衣服后，小新还是没逃脱感冒的风险。美伢摸一下小新的额头，发现小新确实有些发烧，好像稍微有点发烧。光测额头可能不太准吧，这边测一下吧。说的也是啊，我看一下啊。哎，耍我啊你！哎，真是的，你老是做这种事才会感冒。随后，美伢从冰箱里拿出冰袋，叮嘱小新铺好棉被。听到美伢的话，小新穿好睡衣，打开衣橱，全自动。看到小新感冒难得这么老实，美伢打算给小新讲个故事哄他睡觉。我们家对面佐藤家的媳妇为什么急着想生小孩？我哪知道啊！赶快给我睡觉。等到了广志下班回家，美伢便把小新感冒的事情告诉了他。不是说笨蛋不会感冒的吗？你们说的还真不客气耶。美伢便让小新回去休息，等会准备一些稀饭喂他吃。听到稀饭，小新来了兴趣。啊，又要玩那个啊！爸，稀饭煮好了。每次都麻烦你了。都是因为我感冒才害的。哎呀，你这么辛苦啊！看到母女俩还有这一套，广志也很震惊。美伢也没办法，因为这小子如果不玩这种剧情，他就不会老实吃饭。等到了深夜，美伢和广志已经睡着，小新却突然感冒恶化。为了不吵醒家人们睡觉，小新捂住嘴巴却奏起了乐。吵死了，而且好臭啊！我的屁股也会咳嗽啊！广志便拍着小新的后背，防止咳嗽加重。真不好意思，每次都麻烦你了。爸爸，不是说不要再提了吗？就在这时，美伢拿来药粉喂给小新，小新刚张嘴，却不料打了个喷嚏，药粉冲刷了美伢整张脸。这种感觉好像以前的喜剧啊！笑什么？你赶快来帮忙啊！